孩子咳个不停，家长焦虑又着急，找不到好的办法。谭医生推荐一个万能方给大家，不论是寒咳、热咳、久咳、痰咳都比较适用，就是我们中医流传下来的千古名方三子养心汤。紫苏子、白芥子、莱附子，对于那种久咳、痰多，无论是寒热咳嗽，都有一个比较好的效果。紫苏子可以降气定喘、消痰止咳、降肠开郁。很多小朋友咳嗽是因为大便偏干、大便不好所引起来的，大肠之气不降，肺气就很难降得下来。而紫苏子可以很有效的解决大便便秘的一个问题，进而降肠气以降肺气，从而达到止咳化痰的一个效果。白芥子它可以辛温利气，横扫顽痰。我们其实大部分咳嗽是因为和顽痰化不掉所引起来的，而白芥子对那种顽固性痰有很好的一个化的一个作用，可以把小朋友的顽痰给化掉，这样子咳嗽才能止得住。莱附子它可以利气消谷，上化痰饮，对于那种积食咳嗽、积食有痰，然后舌苔比较厚腻的咳嗽，可以起到一个明显的效果，也就是我们经常所说的积食咳嗽。所以三子养心汤对那种顽痰咳嗽、积食咳嗽，还有大肠之气不降的咳嗽，都可以起到一个明显好的效果。